今天在家做一杯咖啡，然后做咖啡需要什么东西呢？首先我们需要一个摩卡壶。摩卡壶在正常状态下使用的时候，里面一定是脏的，就是有上一次煮完的咖啡的剩余残留，所以我们第一步要做对摩卡壶做个清洗。第二个我们需要的一个是咖啡粉的原料，然后大部分意大利家庭都会直接从超市买已经加工好打好的粉末，然后装在罐子里面放在冰箱里面保存期会长一点。然后第三步我不太喜欢喝 espresso， 所以我会要用一点牛奶，这有一个小奶锅我们准备好，再加上买的盒装的经过杀菌的奶，或者是有另一个类型的鲜奶。现在我们开始洗那个摩卡壶。摩卡壶主要是分三个部分，上面是咖啡的盛装的部分，然后中间是有接受咖啡粉的部分，然后在一次使用完成之后，煮好的粉饼会是呈这样平整的状态，需要轻轻的敲打一下。壶里面可能会有没有倒干净的水需要倒一下，里面还有残余的咖啡粉也需要清洗一下。最重要的一部分是在咖啡的收集液里面，你看里面已经有一些残留的你以前的咖啡粉或者是咖啡液没有洗干净，所以就有一些污垢需要认真洗一下。那需要注意的时候，我们一般会不用清洁剂或者是洗涤剂去洗它，因为会一般认为是会跟咖啡串味。洗完之后我们就需要去向这个容器里面注入水，这里有一个小小的标记，它是一个气压阀门，也是一个注水的一个标志线。注水的位置呢是一定不会超过这个看到里面这个小气门，不能超过这个气门。然后第二部分就是往里面放入加入咖啡粉。咖啡粉加入之后轻轻的摇晃一下，它处在一个比较平衡的状态，然后再加上上次把它拧得稍微紧，不要拧得太紧，因为如果你拧得太紧的话打开的时候会很头疼。之后我们打开这个炉子，一般取中段这个火就可以，火不要太大，因为火太大的话常规认为是萃取过程过快，不能将它的香气更好的萃取出来。在这个同时呢，我们可以准备牛奶。在煮大概几分钟之后，这个咖啡液就会经由这个柱子流上来，然后房间里面就会开始有咖啡馥郁的芬芳。通常在它即将要有一个很快的一个往外喷出的状态的时候，我们就应该把火停了以防这个咖啡溅到周围灶台，或者是伤到正在操作的人。就大概听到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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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声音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停掉。好，看着这个牛奶开始翻腾起泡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将火停掉。再将牛奶加入进去，这是一杯很好的咖啡牛奶了。